你是说把沙漠戈壁变成绿油油的草地、白花花的银子以及圆滚滚的肥羊吗？那很美味了。海拔高达3150米的青海塔拉滩，由于高寒缺氧、过度放牧，导致植被覆盖率仅有2%。就是这样一块鸟不拉屎的沙漠，被国家电网盯上了，因为它海拔高、日照长，简直是光伏的天堂。结果光伏板一架起来，就把风吹、暴晒、热浪全挡住了，给了绿草成长的环境。再加上日常清洗光伏板的水流到地上，又浇灌了小草，就这样循环了3年，塔拉滩从原来的荒漠变成了植被覆盖率高达80%的绿地。但是草长得太高太快，影响光伏板吸收阳光。当地牧民知道后，申请派羊来吃草。小羊不仅吃好了，而且还更好吃了。就这样，塔拉滩上形成了新的生态。塔拉滩光伏发电站每年产可供500万人使用的清洁能源，牧民每年省下了720万元的饲料成本，荒地也变成了绿地，顺便还让高中地理大堤疯狂长出血肉，这怎么不是一种中式浪漫呢？